讲，原来马来西亚人竟然会看不起赚小钱的人呢。我在澳大利亚的时候，半天赚200澳币，在马来西亚却变成这种钱，我不要赚哦。我在澳大利亚的时候没有工作的，我前夫家人他们就清理掉一堆二手的，很多是很好的东西的，根本就是还新的、还美美的、还包装着的东西。他们说要丢哦，我就想哈，对，怎么要丢掉？都是钱来的嘞，不如这样啦，你给我，我帮你拿去卖，我们赚到的 OK， 我们对半分嘛，半天罢了。我就坐一辆布卡车，我们半夜的时候，后面装着全部都是那些人家不要了的东西啊。整辆车，我前夫弟还有我那时候几岁大的女儿就一起去他不是6点开始到10点半，200多块的澳币，那些所谓的垃圾不要的东西，就养了我们2个礼拜。在澳大利亚卖二手不代表没能力，捡便宜也不代表没品味。会把资源变现等于聪明，不管你是老师、工程师、全职妈妈，事业不重要，最重要的是你看不看得懂价值，你愿不愿意动手。但是在马来西亚或者是整个华人社会，卖二手的啊，哇，这种钱你也要赚啊，咦，看起来很 low 嘞。我们被教育不是赚钱，而是要体面的穷，也不要狼狈的活。真相真的是很刺耳，但是是真的。我后来慢慢发现一个残酷的差别，不是马来西亚人不会赚钱，而是很多人嫌钱小，嫌小钱不体面，嫌二手不高级，嫌这种方式不像成功人士。可是问题就是大钱从来不是从嫌弃小钱开始的，你知道吗？而是从我先活下来，我先把资源用到极致开始的。对。二手货物被看不起，本质是什么？不是因为它真的是没有价值，而是因为它戳中很多人的恐惧。对，害怕被看见自己不够好，对，害怕被说，哎呦，混到这样要卖这些咩？对，害怕别人以为自己失败了，所以他们宁愿说一句这种钱我不要赚，来保护自尊。但是我想说一句很清醒的话，尊严从来不能当饭吃。对。后来我也懂了一件事情，钱不分大小，只分你配不配得看上它。那些人一辈子都在等体面的机会，却饿死在机会来之前。而有些人先把手弄脏，再把人生过得漂亮。看不起小钱的人，往往都留不住大钱。真正厉害的人，在懂得任何的阶段都能好好照顾自己，只有自己懂得怎么更爱自己。安迪讲完了，拜。主不迷路。